男人只是在撒尿时无意间膀胱一扫，就突然快步走上前去，看着眼前的这块金色石头，他陷入了沉思。难不成自己发现了黄金？紧接着他看了一眼不远处的同伴，然后又看了一眼石头，思索片刻后，他还是叫来了同伴。对方开始还有些莫名其妙，但当看到这块石头后，也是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为了验证真伪，他决定用打火机烧一烧。要知道真金不怕火炼。当看到这块石头没有丝毫变黑的迹象后，他们这才确定自己是真的发现了黄金。男人没想到自己只是随便撒个尿，就要变成亿万富翁了。两人不敢丝毫耽搁，赶紧拿来工具挖了起来，生怕会有其他人经过这里，却没想到这块黄金的个头竟然这么大。他们不停歇的连续挖了7、8个小时，也没看到它的全貌。同伴实在是等不及了，想要和男人一起合力将其搬出来，可即使两人使出了全身的力气，也只是在上面留下了几个手掌印。随后他又想到了另外一个好办法，既然我们有车子，为何不用？按照他的马力拉走一头大象都不成问题。这块小小的黄金还不轻松拿捏，可结果绳子都拉断了，这块石头也没挪动分毫。同伴看到后真是气到不行，金子明明就在眼前，他们却无可奈何。没办法，他只好又骂骂咧咧的再次挖了起来。两人就这样又连续干了好几个小时，可依旧没有挖到底。他们意识到这可能不是一块金子，而是一座金矿。眼看着就快要天黑了，同伴决定先暂时休息一下。到了晚上烤火时，两人一想到自己马上就要变成亿万富翁了，就抑制不住心中的喜悦。这么大的一座金矿，10辈子也花不完。可眼下的问题是要如何把它弄出来。同伴思索片刻后提出了一个建议，派其中一人去镇上找一台挖掘机过来，另外一人在此留守。他觉得男人缺乏野外生存的经验，自己留下来看守黄金比较稳妥，毕竟周围还有凶恶的野狗群，他肯定应付不来。但在巨大的利益面前，男人已经不再信任同伴了。他觉得对方对这里比较熟悉，更加适合去镇上找挖掘机。同伴还想解释，但男人却丝毫不给机会，执意要留下来看守黄金。看对方如此坚持，他也不好再多说什么，便索性答应了。因为他知道男人对这里人生地不熟的，没有这个能力一个人将黄金带走，所以才敢答应他。自己这一去一回至少需要4天的时间，便也只给对方留下了足够生活4天的水和食物。临走时他还不忘叮嘱男人，一定不能让其他人发现这里，自己则会尽快带着挖掘机赶回来的。随后又给对方留下电话，好方便联系，然后就驱车离开了。殊不知这一切都是他的计策。男人在原地看了许久，在确定同伴是真的离开后，他才把黄金又重新掩埋了起来，接着又在旁边搭了一个简易的帐篷。为了验证同伴没有骗自己，他拨通了电话。在听到电话那头传来客服的声音后，男人才放下心来。为了防止被野狗群攻击，他收集来了一些干树枝，晚上就点燃大火。虽然这样可以暂时驱退他们，但一旦大火熄灭，野狗群就很有可能会发起进攻，所以他要时刻保持警惕。直到第二天中午，他迷迷糊糊的醒来，男人这才知道自己竟然奇迹般的活了下来。就在他上完厕所准备用水洗手的时候，突然想到，要是同伴没有在4天之内赶回来的话，这些水就成了自己活下去的希望，只能先暂时将就一下了。却在这时，电话突然响了起来，男人裤子都没来得及提上，就连滚带爬的跑了过来，生怕错过同伴的好消息。可终究还是来晚了一步，电话直接挂断了。虽然这里的条件十分的恶劣，但当他看到闪闪发光的金子后，男人觉得这一切都是值得的。就在他准备晚上的柴火时，突然看到不远处好像有个东西正在闪烁，难不成又是一块金子？他不敢再想下去了，不可能运气总是这么好吧？带着一份疑惑，他来到了这里。没想到是一架事故飞机，大概率是遭遇到了沙尘暴。虽然不是黄金，但把它当成一个临时庇护所也不错。可一想到这样会离金子很远，男人又果断的放弃了。于是他拆掉机身，将这些残片带走，给自己的帐篷简单的升级了一下，这样既可以防止野狗群的进攻，又可以很好的看守金子，简直是两全其美。不过在太阳的炙烤下，里面很快就变成了一个烤炉。没办法，他只好出来透透气。看着旁边的黄金，男人心中就不免的激动。没想到自己只是来西部旅游，就遇上了这天大的好事，哪怕只是其中一小块，都可以让自己后半辈子高枕无忧了。他索性直接拿起石头，将最上面的一块敲了下来。看着这块比自己头还要大的黄金，男人甚至觉得这一切都是在做梦。就在这时，一旁的电话响了起来，将他拉回到了现实。本以为是同伴要开着挖掘机回来了，结果对方却告诉他，由于自己一直在赶路，汽车的发动机过热坏掉了，现在还在维修中，可能4天的时间赶不回来了，让男人再坚持坚持。听到这里，他不免有些懊恼，留下的水和食物只够生存4天的，这让自己如何坚持下去？但一想到黄金，一切都无所谓了。或许他是需要灵魂上的慰藉，独自留守在沙漠中，不免有些寂寞。想谈恋爱的兄弟，是不是身边总遇不到满足你要求还对你心动的女生？去牵手啊，不怕提要求，要求越多，帮你找的越准。找对象就用牵手。晚上由于野狗群在周围肆意妄为，害得他整宿都不能睡觉，只能拿着火把不断的进行驱赶。男人考虑许久后，觉得这个帐篷还不够结实，于是第二天又来到了事故飞机这里，准备带点残片回去将其加固一下。却在这时，一个女人出现在了视野里。为了避免黄金的下落被其知道，他果断的选择躲了起来。可这个女人似乎早就发现了他，直接过来敲响了上面的窗户。男人见状，连忙装作找东西的样子。也係
见对方如此紧张，似乎是很害怕看到其他人。女人感觉很疑惑，为了不暴露出黄金，男人告诉她自己只是被困在了这里，正在等着朋友来救她。对方却表示前方5公里就有避难所以及水坑，你为什么非要待在这里？ Nervous little fucker, aren't you? 当看到对方不断闪躲的眼神，他更加确信这个家伙一定藏着什么秘密。紧接着就朝着他的营地快步走去。男人见状，立马上前阻止。Just take the plane. It's the best shelter. 可女人哪里这么容易糊弄？在对方走后，他也紧跟其后追了上去，不断的追问他是不是在逃避什么。男人再也受不了了，上前大声呵斥对方赶紧离开，要不然自己就要动手了。但女人根本就不吃这一套，执意要去他的营地逛一逛。男人也因为长时间缺水，已经开始体力不支了，想追也追不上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对方来到自己的帐篷这里。他一边说话时，还一边四处打量。为了避免黄金被其发现，男人果断抄起一旁的木棍，对着女人的头就是一棒子。可看到对方血流不止一命呜呼后，他又害怕了起来。没想到自己黄金还没得到，却成了杀人犯。不过冷静下来后，他还是随便找了一个地方将其掩埋，还幸运的得到了水和食物。却没想到女人的尸体才埋了没几分钟，周围的野狗群就闻着血腥味一路追踪了过来。由于良心上过意不去，男人还是拿起铁锹冲了上去。不管怎样，至少也要保住对方的尸体。在赶跑这群家伙后，他选择了将女人火葬，好让她的灵魂得到安息。做完这一切后，男人又把黄金挖出来看了看，他不知道自己还能不能坚持下去。第二天中午，同伴终于再次打来了电话，他几乎带着一种哭腔将其接通。本以为对方是带来了好消息，却没想到又是要让自己多等待几天。听到这里，男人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了。早知道之前就应该听对方的，让他来看守黄金。却在这时，一辆货车出现在了视野里，他赶紧挂断电话藏了起来。好在对方只是路过，并没有注意到自己。但接下来等待他的才是真正的噩梦。就在男人准备晚上的茶午时，一场沙尘暴就以毁灭之姿朝这边袭来，吓得他连滚带爬的朝帐篷里跑去。不过仅仅几块飞机残片组成的屋子，哪里能抵挡住沙尘暴？很快残片就被一片片的刮飞了出去，最后就连那棵赖以生存的树都被吹倒。等男人再次醒来时，一根粗大的树枝直接贯穿了他的身体，可他却完全不顾自己的伤势，一个劲的寻找黄金的位置，这或许才是他活下去的唯一希望。但没有了那棵树作为参照，根本无法确定具体的方位。男人在地上爬了许久，才好不容易将其找到。当手摸到它时，他悬着的心才算是彻底的落了下来。这时候他终于想起了自己的伤势，他一狠心直接将树枝从身体里抽了出来，然后简单的包扎了一下，最后再用烧红的烙头封住伤口。可终究还是因为受伤太严重昏死了过去。等醒来时，他开始渐渐的出现了幻觉，总感觉那个被自己杀死的女人正在周围徘徊。就在这时，同伴打来了电话。当他得知有其他人来过这里，瞬间就变得暴跳如雷，开始对着男人破口大骂，全然不顾他的死活。却在这时，一个和女人长得一模一样的人出现在了眼前。原来这两人是一对双胞胎，女人是来寻找自己姐姐的，她来到这里后就无缘无故的失踪了。听到这话后，男人不免开始慌张起来，立马大声呵斥她赶紧离开。女人却一直在关心他的伤口，出于好心想要带他去避难所治疗。Go! 看到对方态度如此的恶劣，他也不再勉强，便转身离开了。见女人走后，男人才放下心来。可等他再次从昏迷中醒来时，周围却莫名其妙地点燃了数道火堆。眼看着男人受了伤，野狗群再也按耐不住，准备对他发起进攻。他赶紧打电话向同伴求救。令他没想到的是，对方就在不远处的山坡上。原来他早就带着挖掘机赶回来了。回来后，他没有着急下去，而是找了一个视野开阔的地方，看着下面所发生的一切。无论对方在电话里如何求救，这个家伙都不为所动。You useless prick! I found it! It's mine! 在男人发现黄金后，他早就在思考要如何除掉对方。他深知自己只要提出那个建议，对方就一定会选择留下来看守黄金的，这就是人性的本质。然后只给他4天的口粮，回来后自己只需要在一旁默默的等待。等到他坚持不下去时，野狗群自然会趁机发起进攻，最后自己就可以神不知鬼不觉的独占黄金了。看着男人残缺的尸体，同伴没有半分的怜悯，眼中只有闪闪发光的黄金。殊不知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